Hello， 各位朋友好，我是激励达人郑匡宇，总是用自己的故事还有社会时事来激励你，也希望能够带给你更多的正能量。我今天呢，刚结束了一场非常有意义的直播，这一场直播是由台北市政府卫生局为了2021心理健康月特别办的一个直播，我担任主持人，来宾呢有何余文，还有我们这个三军总医院啊北投分院的胡巨明社工师，也是社工科的主任。那么说到这个何余文呢、我不晓得各位对他有没有印象哈、不瞒各位啊，他当年在我年轻的时候，可是我念高中还有大学那个年代的女神呐、那大家现在对他的印象呢，就是他可能刚跟老公离婚没多久，然后这么多年在演艺圈呐、打滚呐、有当过主持人呐、也有当过演员。我认为呢，他现在啊，真的算是活出他自我，开了自己的 YT 频道啊，在聊非常多我们这个年纪40岁的男女非常关心的话题。我认为他现在自由的挥洒，反而是非常适合他的一个定位。那么我们今天这个直播节目，主要是希望能够讨论开学啦，很多的父母啊，一定觉得非常的压力山大，对吧？这个压力呢，来自于你因为疫情，这一次的暑假长达3-4个月之久啊，大家呢每天在家里跟孩子相处，跟另一半相处，有了非常非常多的冲突。那这些冲突呢，可能不知道怎么化解。马上又开学了，小孩子到学校，你担心会不会跟同学玩着玩着，就染疫了，怎么办？所以我们主要是讨论在现在开学，那父母会遇到的压力以及如何纾解。这两位来宾呢，都做了非常非常好的阐述。我作为主持人呢，跟大家分享几个我今天听到觉得非常好的一些观点呢。其中一个观点就是啊，有人在问到说，如果说我们家的小孩呢，两个三个老是在那边吵说，妈妈，你买这个蛋糕分成三块或分成两块，为什么老大的比我多一点，或为什么老二的比我大块一点？遇到这种情形，小孩子争吵怎么办呢？何余文提出了一个我觉得很特别的观点，就是以前呢，一般的父母遇到这个问题一定会觉得，好吧，那我就重新分，再不然呢就会跟大的说，我好像真的多给你一点，那我想办法把它公平，我再把它分出来一点，就你会用尽各种方式想要去解释。可是呢，何余文不是哦，他的做法是直接说，哈，我这么费心帮你们准备了这么好吃的东西，然后你们现在在跟我argue 说为什么给另外一个人比较大块，是不是我比较偏心谁？那我告诉你，这个蛋糕我买的，归我。他呢直接把这个蛋糕就拿回去自己享用了，让小孩都 就傻了。各位，这个其实在心理学呢也是一个非常有道理的做法呢，就是呢立刻让对方呢陷入所谓的负能量，能量马上被消化为零啊。那么对方一傻了之后呢，你呢想办法去重新建构一个正确的价值观。何余文的说法是哦，因为呢你如果顺着孩子的情绪，顺着孩子的脾气，顺着孩子的道理，那你就一定会着了他们道，因为讲不过他们嘛。可是呢，你试着用另外一个道理来说服他们，让他们知道说，的确别人把东西给我们，妈妈那么辛苦下班还准备吃的给我们，已经够辛苦了，我怎么可以还跟他 argue 这种事情呢？这样子是不对的。那么对于一个大人来说，你完全不要有那种，好像是不是我分得不够公平，是不是我做得不对，你还有这种歉疚感、愧疚感或者是愤怒，完全不必。你用一个爱自己的方式来看待这一切就 OK 啦。你重新的爱自己，相信自己的判断，为自己的努力给自己鼓鼓掌，然后把这东西拿回来自己吃，也顺便教育孩子正确的观念，这不是能够解决非常非常多的问题吗？我觉得这一点呢、其实呢真的也让我学到非常多。那么另外一位胡巨明社工师呢，他非常非常的有这种辅导孩子的经验，包括很多孩子啊，他可能会因为这段时间在家里待久了之后就开始拒学了，拒绝上学，本来就不是很喜欢上学，刚好这次因为这个疫情啊，开始有很多的借口会不想去上学。那么这个时候呢，其实也有不同的方式来对待小孩。他提到其中啊，有一些小孩他之所以拒绝再去上学，有一个非常重要的原因，是因为他面对升学的压力，
一直想要考第一名，一直想要考第一名，可是他知道真正到了学校你就不见得能够考第一名啦，他怕自己失败，有那种受挫感、挫折感。这个时候父母一定要认清楚真正问题的核心。你以为孩子是为了想要考第一名，他的人生目标是第一名吗？不是的。很多孩子他为了考第一名的背后原因是因为他想要得到父母的认可，他认为自己如果表现不好，没有考第一名，爸妈会不会就不爱他了？所以他其实症结的点是这个。那作为父母，你是不是可以好好的跟孩子坐下来促膝长谈，彼此都把自己最在乎的事情、真正的想法沟通了之后，你让孩子知道无论如何爸妈都是爱你的，不会因为你考了最后一名我们就不爱你，也不会因为你考了第一名我们才爱你。那这样子孩子做别的事情，平常他就已经得到你的肯定了，他就不会一直脑中想的就是我只有考第一名才能够得到父母的喜爱。所以啊，我今天用这很简单的我在直播里头作为主持人学到的两件事情，希望分享给各位还没有看到这个直播或者没有机会看到这个直播的朋友，你也可以学到这两个沟通方面，跟自我沟通、跟孩子沟通的小智慧，让你面对开学不害怕，而能够非常开心欢喜的送孩子上学，你自己也能够在疫情底下有继续正向健康的心态。我是激励达人郑匡宇，总是用自己的故事还有社会时事来激励你，也希望能够带给你更多的正能量。